广告来关心到台北市万华区在今天上午发生了惊悚的死亡车祸。一名小客车驾驶他因为喉咙痒是连续咳嗽，没想到就因为咳嗽的时候是没有注意到路况，导致车辆失控，先擦撞公车之后再撞倒机车。73岁的机车骑士惨遭碾过，当场失去生命迹象，送医抢救之后宣告不治。接近中午时间，万大路上人车多，两辆公车停等红灯，机车骑士也慢慢经过。深灰色轿车突然往右一晃，把公车撞得猛摇，下一秒直接撞上停等红灯的摩托车，骑士被卷进车底，当场失去生命迹象。73岁的黄姓骑士住在中和，到万华要拜访朋友，被撞到之后送医不治。还有一个正在过马路的老太太也受到严重惊吓，自行离去。大马路旁边的店家全程目击。大家咧发讲，唔通个叮当啊，唔个叮当啊，迄人已经叫地着啊。初步调查，肇事的林姓男子车上载着朋友，原本要去青年公园附近，但从开车出发时就觉得身体不对劲。是咳嗽嘛，就是那一个时间一直咳嗽，然后他没有看到，前面没有看到有人，连续咳嗽，一路从中和咳到万华，开始晃神，先撞公车，再撞机车，直到副驾驶座的朋友大喊“你撞到人了”，他才猛然惊觉，立刻停车。是前车头撞击后车尾，导致机车骑士黄姓男子伤重不治身亡。咳不停，居然让机车骑士枉送性命。死者女儿跟太太赶到派出所时，伤心欲绝。怎么也没想到，爸爸出门拜访朋友几分钟，家庭就此破碎，天人永隔。记者刘子周东林台北报道。